野村证券是认为iPhone 对于富士康明年的业绩贡献相当的有限，那么涉嫌有炒作股价的嫌疑。富士康的股价呢，从今年以来累计已经下跌了28.1%了，因为主要客户 Nokia 在智慧手机市场表现不佳，拖累了富士康上半年的亏损比去年同期明显的扩大。去年的上半年呢，富士康只亏了1765万美元，可是今年上半年呢，却已经亏损高达了2.2亿美元。iPhone 5订单塞爆，鸿海在郑州的工厂人手不足。外资花旗环球最新报告，鸿海将部分订单转移到富士康，十月开始生产 iPhone 5。由于鸿海持有富士康大约70%股权，富士康近年手机客户订单下滑，营运出现亏损，拖累鸿海业外获利表现。花旗证券看好富士康明年营运将出现转捩点，将富士康目标价大幅提升45%到港币5.8元，平等由中性上调到买进，是3年来首次建议买进。消息一出，激励富士康股价5号开盘大涨14.7%，盘中一度大涨超过40%，中场上涨31.87%，收在港币3.6元，创下近半年新高。单日成交量也创下2005年富士康上市以来新高。加上有大陆媒体指出，富士康国际目前已经在大陆20多个城市建立工业园区，粗估拥有高达2000万平方公尺、大约605万平的工业区土地，推升股价狂飙。在这个全球即将变为世界最重要的金融中心，来盖我们的总部大楼，请各位放心，我们并不代表我们要进入金融行业，或者是我们进入到real estate 商办大楼的生意，这个也不是我们要进入。富士康营运出现转机，明年渴望转亏为盈，也有助于鸿海业外包袱大减，获利回归本业表现。只是股价出现大涨，富士康却表示不清楚原因。董事会确认，目前并没有任何收购或变卖的商谈或协议。鸿海发言系统也没有回应。另一家外资野村则认为 ，iPhone 对于富士康明年业绩贡献相当有限，有炒作之嫌。东财新闻综合报道。